書第8章。第6年6月初5日，我坐在家中，猶大眾長老坐在我面前，在那裏主耶和華靈降在我身上。我觀看見有火的形狀，從他腰以下亦有形狀，有火從他腰以上有光輝的形狀，彷彿光緻的精金。他伸出彷彿一隻手的模式捉住我一落頭髮，靈就將我舉到天地中間，在神的異象中帶我到耶路撒冷北門內的院門內，那裏有築道主腦的座位，就是忌邪的。誰知在那裏有以色列神的榮耀形狀，與我在平原上所見的一樣。神對我說：人子啊，你舉目觀看。我舉目觀看，見祭壇門北邊嘅門有忌邪這樣忌邪的偶像。又對我說：人子啊，以色列家所行的，就是在此行大可憎的事，使我遠離我的聖所。你看見了嗎？你還要看見另外更大可憎的事。他令我到院門觀看，牆上有個洞窟。他對我說：人子啊，你要刮牆。我刮牆，見有一門。他說：你進去。他看見他們在裡面行可憎可惡事。我一進去一看，誰知牆壁四面畫着各樣爬物和可憎的走獸，卻以色列家砌的偶像。在這些像前，有以色列家70位長老站在沙番兒子亞撒利雅也站在其中，個人手拿着香爐，煙霧及香氣上騰。他對我說：人子啊，以色列家長老暗中在各人的畫像裏所行的，你看見了嗎？他們常說耶和華看不見我們，耶和華已經離棄這地。他又說：你還要看見另外更可憎的事。他領我到耶和華殿外的院朝北門口，誰知在那裏有位婦人站着，為他無私哭泣。他對我說：人子啊，你看見了嗎？你還要看見比這更可憎的事。他領我到耶和華院內，誰知有耶和華的殿門外，殿門輪子祭壇中間約有25個人，背着耶和華的殿，面向東方拜日頭。他對我說：人子啊，你看見了嗎？猶大家在此行可憎的事還算少嗎？他們在這片地行強暴。我再三惹我發怒，他們手拿枝條向鼻前，因此我也要以屈怒行事。我眼不顧惜，也不可憐他們，他們向我耳中大聲呼求，我還是不聽。